榛子巧克力的闪电泡芙，这个好吃。给我留一口。尝尝。人家又该说咱俩了。说咱俩不咬不切。对。好吃吧？好吃。哇，这个好好看，我天！里面真的是榛子哎。好多层，好吃好吃。我再吃一口。你看一半。这个是我弟弟阿宝，你们不要嫌弃啊，从小就这样吃饭啊。好吃吧？好。你要戴手套吗？是。你要是时间不够的话，那俩你吃；时间够的话。这个拿破仑好吃，你留一点点。不用吃，切不动，是吧？也掰不动，吃吧。不要了。这个好吃吗？好。好。非常好吃。草莓奶。一个好吃。是吧？中间有果酱。奶油泡芙，草莓泡芙。对。泡芙给你尝尝。哎，让我吃吧。吃。
肉末粉条。鱼香茄子，啊，好吃啊！有面筋塞肉，哇！再来个粉条，好好吃。可乐鸡翅，带个薯条。好吃，脱骨了，还有鸡翅好吃。太香了，真的。来个炸米饭。里面塞的是肉馅，咱们能看一下，肉丸，太香了。
哇，好吃。好，你来吧。好吃。哇！哇！这个是那个墨龙。哇，好凉！我感觉在秋冬就吃一个好爽呀。不知道吃哪个了。给我弟弟一个，因为他想尝尝。这个卖相不太好了。这是那个香草的巧克力泡芙，好吃，外面皮脆脆的。好呀。太冰了。